本节目由鸿翔种业赞助播出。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二人转总动员特别节目，我是主持人笑飞。大家好，我是孙中红。欢迎孙老师。那今天啊，咱们要和大家聊一聊的是大赛舞台上那些深受大家喜爱的旦角。那首先请孙老师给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二人转中这个旦角，它究竟指的是什么。这旦呢，指的是二人转中的上妆。咱们大家都知道二人转在舞台上就是一旦一丑嘛。老艺人常说，旦是一条线，丑是一大片。这一条线强调的就是以旦为主，旦是上妆，丑是下妆，这上下之分呢，体现的就是旦的重要性。我觉得和孙老师一起主持节目，那真是长知识啊。在咱们二人转总动员舞台上啊，就出现过很多集美貌、唱功、演技于一身的女演员。小伟呀，话都说到这儿了，是不是得带大家去看一看呢？没错。瑞莲她若能与我成婚配，我的贤妻她得安呐，贤妹呀，咱二人青梅竹马情不断，两小无猜心相连，十多年不见盼相见，见此良缘在今天，若不嫌我才缺钱，我愿与你结良缘。瑞莲问题红了脸，又是高兴啊又不安啊，不知他是真心还是假意，我何不从头到尾详详细细把他盼一盼啊。问一声魏哥哥，名字改没改呀？改名了吗？我小名叫栓柱，大号叫裴元呐。家坛呐，奎元哥，你如今贵庚几呀？多大了？一三得三，三三见九，二九一十八，再加一岁，空帐白活一十九年呐。十九了。好，只怕日后不团圆。贤妹为何这样讲？百家姓上写的全呐。赵妻孙俪，俪家对杜十娘，她把梁西丧。赵武张王，王金龙得着官，可没忘苏三呐。不嫌我的容颜丑，我情愿与你呀配呀配凤鸾呐，哎呀！你我二人情意重啊，爱我手动心也干呐。咱俩几时再相见？就在今夜三更天。三更相见在何处？就在蓝河桥上边。你若先到，等着。远走高飞到外地，夫妻同心过呀，过百年呐、啊！哎呀，哎哎哎哎，夫妻同心过百年呐、啊！哎哎哎哎哎哎呀！
孙老师啊，我知道夏思雨演的是戏曲行当中的青衣，对不对？小飞啊，你知道的还真不少呢。我也是做足功课才敢来的嘛。可是你知道咱们二人转中的行当和其他戏曲中的行当还是有所不同的。哦，我只知道咱们这二人转演员啊，在表演的时候经常是跳进跳出，然后两个人在舞台上就能演绎出千军万马。对喽，这就是二人转中的中性扮。其他曲种讲究的是人物扮啊，二人转中的演员呢是跳进跳出，唱到青衣就演青衣，唱到老旦哎就演老旦。而戏曲中的人物扮就是演员在戏中只演一个人物，哎，这一个行当，是不是？二人转中的行当归行当，但人物不同，所以表现的方式也不同。我记得第五届大赛还有一个小旦角挺漂亮的，叫胡飞扬。他演过《铡美案》里的秦香莲，虽然呢也是青衣，但是我觉得他和蓝瑞莲那个感觉就完全不同了，是不是？对呀、你说这蓝瑞莲吧，是刚出阁28天的小媳妇儿，是。而秦香莲呢，那就是结婚多年了，生儿育女呀，照顾公婆呀，两个人物的生活环境和人生境遇都不一样。所以呢表现的方式也就不一样了。所以说这胡飞扬啊在戏中演的秦香莲就是跪在地上向丈夫哭诉，而不是像蓝瑞莲一样含情脉脉的看着魏奎元，是不是？来吧，接下来呢咱们一起看看胡飞扬的精彩表现吧。来了气，叫声疯婆要听言，你骂别人还则罢了，你骂本宫胆大包天，手拿宝剑向下砍，相爷上前呀，忙阻拦，休要砍来你，休要砍，搅闹公堂为哪般？别说你小小弟开封府，敢拿我当着驸马怎样办？别说你小小一驸马。
马，龙子龙孙啊不让宽啊，头上打下乌纱帽，身上猛袍你别穿，铜闸放下陈世埋，叫到鬼子声有雨夜开呀，炸啪的一声炸倒啊关呐，铜闸炸了陈世美呀，一旁喜欢秦香莲呐，铡美案一直流传到今天。哎，肖飞，嗯，咱们舞台上的人才啊真是太多了，是表现的也都十分到位，可这旦角啊也分好多种呢。是吗？刚才看过青衣了吧？对，你看还有花旦、闺门旦、老旦等等等等。嗯，那咱们接下来看哪个旦呢？哎呀，您先别着急呀、啊。他在比赛的时候唱过《西厢听琴》，那一颦一笑，一怒一沉，举手投足间啊，把这崔莺莺大家闺秀演绎的是惟妙惟肖。孙老师啊，这个崔莺莺应该算是闺门旦了吧？肖飞呀、啊，嗯，孺子可教。哎呀，不敢当，你都会举一反三了。是
小红娘啊，哎哎哎呀，闻听肚带满鸡噔的咯噔噔，跑上了楼房，开眼便把大姑准，口尊大姑听中肠，要是干的去烙饼，要是洗的去做汤，要是酸的多加醋，要吃辣的多切姜，红娘说出知心话，热的营养烦的慌，不吃干的别烙饼，我不吃洗的别做汤，不吃酸的别加醋，不吃辣的别切呀姜，问你不为别的事，西厢下院请张阿郎，他要来了同伴走，他要不来与他遭殃，摔了他的笔墨砚瓦崩写字，扯了他的五经四书好文章啊，他要打仗先动手，双眼青丝脑粉妆，他要打官司手拉手，手拉手儿上公堂，打了当州落虎卫三班衙役站两旁，他有一状咱有一诉，一状一诉听如常，他要说私闹公堂不合罪，咱就说罪不该，三更半夜半夜三更溜里溜球大里大撒跳过了咱们娘，魔阵对风对付魔阵鹰不落的粉皮花墙啊，他仗着二八十六读书课，他娘们仗着二九十八卖书阁里面整吃的，两个大姑娘他要一张家大业大人才广，他娘们走了走了东北赶拉西北去郊游，傍午宴有点无干嘛身边你两只破音箱，虽然那音箱不是值钱宝，他装着太老夫人各种断的好衣裳，这场官司与他打弄稀松带平常，红娘去吧快去吧，大姑等着心里着忙啊，哎哎哎呀，红娘闻听心不悦，大姑说话理不当，你动不动把张生请，你请张生啥勾当啊，你请张生图快乐，挨打受骂我红娘，红娘没气假装气着哭着住春谷赛报，不去不去我不去，不管你们那些臭勾当，红娘说出不去话，莺莺上前叫红啊娘，去请公子张继瑞我的头房，你则二一房常言说头房臭，二房香，三房四房做娘娘，小老婆子你登上你相当不相当，哎呀哎呀哎呀，红娘闻听咯噜乐，大姑说话对我中啊，你在修罗把我等，我到西厢请张郎，昨天大大往外走，莺莺上前拉一夜上，怕你磨磨叨叨记不住啊，我写封书信你稍等信行。孙老师啊，刚才您提到过的这些旦角分类里啊，咱看了青衣，看了花旦、闺门旦，还有老旦没看。嗯，这老旦有没有什么讲究啊？老旦可不好演。哦，顾名思义就演老太太。嗯，这老太太呀也还有很多风格的。是吗？那可不，你比如说西厢里的崔老夫人，胡氏县断案里的梅张氏，这些都是普通的老太太，那还有不普通的呢？还有不普通的，比如说佘太君。嗯，身在武将之家，那做派一定要是威风八面的。是，不但要有老人家慈祥的一面，还要有一身的豪气呀。哎，那佘太君年轻时候应该是刀马旦。哦，老了那就是老旦。哦，这么回事儿啊。那看过了彭丽的闺门旦，咱们啊再看看第六届优秀选手王东晴的杨八姐游春，这佘太君药材里那段，嗯，看看他怎么从闺门旦演到老旦，又如何把这昏君要的是打了退堂鼓的。本节目由鸿翔种业赞助播出。昏君，期待心呐、啊。
忙问这是谁家女，老鲍说是监伯府的八姐九妹来要春呐。皇上说这个八姐长得好，快到杨府去提亲呐。老鲍无奈说遵旨，强压怒火见太君。太君接旨，这门亲事我赢下，你赢下了。要他点彩礼送进门呐，我年老眼花难提笔。老鲍我也只好当个代笔人呐、我要他开山那么大的一块玉呀，黄河那么长的一锭金呐，天那么大的穿衣镜啊，海那么大的洗脸盆呐、这也太大了吧。先把你再把那小的写，画一滴眼皮文字心呐、花大姐的舌头蜜蜂的胆，还有那绿豆蝈蝈的小脚后跟。好，要彩礼就该挑这嘎咕的呀。包大人你只管放宽心呐、我才要他，我要他一两星星，咱要二两月，三两清风，四两白云、五两炭烟，六两漆，七两火苗，八两琴呐、雪花晒干，要九两冰溜子烧炭，我要他多少斤呐、也怕胆大的人呢。八姐九妹合计好，来年咱还要还要穿。孙老师，您觉得啊，现在什么最快？应该是曹操。说曹操，曹操就到了。是，那除了曹操，还什么快呢？那就是时间了。这时间呢，就像流水一样，一去不回头啊。古话说得好，一寸光阴一寸金，寸金难买寸光阴。少壮不努力，老大徒伤悲嘛。哎呀，孙老师真有水平，这家小科大道理一套一套的。不过啊，说到见证岁月流转，我想咱们大四的选手那最有发言权。为什么这么说呢？孙老师您看啊，咱们二专总动员那是历经12个年头了啊，从大赛当中啊涌现出数以万计的优秀的二专演员，有的呢已经从第一次参加比赛的时候少儿组的小可爱、现在已经出落成成人组的大姑娘大小伙子了。还真是这么回事。那今天呢，咱们就来看看这些经历过少儿组和成人组历练的选手们，他们的精彩好戏咋样？好啊。
二组比赛的时候啊，那范伯豪和王倩倩一举夺得了第三届大赛少儿组的冠军。嗯，但这孩子啊，并未满足已经取得的成绩，这几年后啊，卷土重来，又参加了第五届大赛成人组的比赛。大家知道，成人组比赛可以说是高手如云。嗯，即使你说你拿到了少儿组的冠军，但我觉得并不占什么优势。但是呢，我们还是欣赏、喜欢他勇于尝试、勇于提升自己的那股劲头。而且啊，在成人组比赛里，范伯豪的发挥比少儿组更稳健呢。嗯，也是当年成人组的一匹小黑马啊。是啊，是啊。那接下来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范伯豪在成人组比赛当中的精彩表现吧。少知心的话不能当面谈呐、啊，我高山拜师把书念，我家桃花在周家湾呐、啊，兄妹二人难见面，一晃就是好几年呐、啊，没想到贤妹如今变成大嫂，一年我出个这才八天呐，完了，早来一个月就好了。我说贤妹呀，问贤妹你的婆家在哪儿住，改日登门去问安。一年我这里忙回话说，我家不远在。曾老师啊，我觉得范伯豪的经历啊，其实就是那些努力上进的二人转学员的一个缩影。对，正是因为那一次他参加成人组比赛后，就获得了专业剧团的赏识，并且啊被吸收到了咱们专业剧团。现在呢，范伯豪啊已经成为了咱们吉林省戏曲剧院吉剧团的一名专业演员，还被委派到了吉林艺术学院吉剧系进行更加专业系统的进修学习。是的，范伯豪在我们团啊也是十分出众的青年人才。嗯，真应了那句老话，机会都是给有准备的人预备的。说得太好了。孙老师啊，要说到咱们大赛啊，从少儿组成长为成人组的优秀选手，咱们还要说到一个人。小飞呀、啊、嗯，你这个范围有点大，他是谁呀、啊、他呀就是咱们第四届少儿组的冠军王铁柱。啊，这个孩子我太知道了，拿我们行话来说，他就是这里面的虫。嗯，哎，2011年首次出现在大赛舞台上，就表现出了异于常人的舞台表现力和爆发力。是，他身上不仅有一个11岁孩子的纯真活泼，还有远胜于少年的丰富的表演层次和观众缘。哎，特别有观众缘。嗯，
孙老师的评价我觉得很高。那铁柱啊，参加了少儿组比赛那年呢，父亲意外去世了，爷爷同时又患病在床，家中一系列的变故让这孩子萌生了退赛的念头。但是这个小男子汉经过努力和拼搏，夺得了当年的少儿组的冠军。接下来呢，咱们一起看看铁柱在少儿组时的精彩表现吧。组时的铁柱啊，我觉得用两个字形容非常准确，那就是可爱。可是啊，在七年后呢，在本届大赛，当铁柱以成人组选手的身份出现在舞台上的时候，铁柱蜕变了，就像他当年憧憬的一样，他现在已经成为一个真正的男子汉了。是的，七年了，铁柱长高了，身段和表演也有了很大的进步。是啊，接下来呢，咱们就来看看男子汉王铁柱在第七届大赛当中的精彩表现吧。修炼千年呐、啊，哎呀，哎呀，哎呀，唐朝有个唐长老啊，哎哎哎哎哎呀，西天拜佛取经篇呐、啊，哎呀。师徒急得团团转，来了土地来巡山，土地大圣土地
此地叫做什么地？此山叫做什么山呐、啊？这都是大圣你当年惹的祸、你大闹天宫，老君炉让你登掉一块砖，这砖掉在凡间地，变成这座火焰山。别说你师父是凡人体过路，神仙难过山，铁茶山有个芭蕉洞，罗刹公主住里边，他练成一把芭蕉扇，能灭火了能灭烟，你快去借来芭蕉扇，扇灭大火，师徒好过山呐、悟空听骂我心高兴，腾云驾雾来到铁茶山呐、站在洞外高声喊叫声，仙嫂要听言，俺悟空来接芭蕉扇，顺便跟你叙叙旧缘呐、闻听来了孙行者，罗刹怒火往上窜，迈步走出古洞外，嫂子见了猴子我心发烦呐、你不保师父把经取，为何来到我铁茶山呐、我保师父把经取，行走路过火焰山，听说嫂子你练成一把芭蕉扇，能灭火来又能灭烟，你把扇子借给我扇灭火焰，我们好过山啊！嫂子借给俺老孙吧啊！呸！你怎么有脸来借芭蕉扇？咱俩的冤仇还没报完呢，说吧，宝剑往下砍！哎。悟空头昏脑胀，连眼色慌，我悠悠扇出十万九千三呐、灵吉菩萨从此光接住了五凤，放在云端呐、我今天赐你一粒药，此药叫做定风丹，你快把它吃下去，再也不怕扇子扇呐、悟空我吃下药说声谢，一个跟头起在天呐、回到洞口说声变，变成了牛魔王，模样一样般呐、冲着洞口高声喊：“宝贝儿啊，丈夫赴宴，把家还呐、孙老师啊，还有一个孩子，我对他印象特别的深，他呢就是李广俊，是获得第六届大赛成人组冠军的李广俊吗？对，就是他。他呢也是第四届大赛少儿组的选手李广俊，他参加过少儿组比赛。是啊，当时啊参加少儿组时呢，他只有15岁，和搭档李玉莹啊一起获得了第四届少儿组的季军。你想不想看一下？必须看的。Yeah.
看到李广俊在少儿组时的表现，我就能想象出为啥他在第六届成人组比赛中能夺得冠军了。为什么？三岁看到老啊。嗯，在少儿组时的广俊那台风就非常稳健，唱腔洪亮悦耳，表演可圈可点，那基本功扎实，所以后进组。哎，说得太对了。那接下来呢，咱们就一起来欣赏一下李广俊在第六届大赛当中精彩的表现吧。喊起我手握钢刀，我的心发颤啊，有多少教室让我挂牵，我虽然身无官职地位卑贱啊，我们全家尊老爱幼和睦团圆，此时刻一家老小正在把我盼啊，我的贤妻饭菜做好酒都烫完，我的主儿等我回家给他买那风筝线啊，我的女儿等我买绒绳回家把辫儿缠，我的老娘一到天冷老病就犯啊，未曾下地得人搀，我前思后想难以果断。往上窜，我怎能待在后门给他当鹰犬呐、啊？我怎能上天海里去把官来攀？在世上要有驸马将的长官在，黎民百姓永不得安，回身便把贫妇人来送，大人说一声秦香莲要你听言，这把钢刀就是陈世美杀人的证件啊，拿着他去找那位包青天，但愿那包相爷秉公而断，我看他陈世美还能活上几天呐、啊。叫香莲你往庙外看，庙外来了当朝的驸马官，慌得香莲庙外看，看起我自杀就在庙里边啊。
大家好，欢迎收看二人转总动员第八届东北电视二人大赛老年组第十二场比赛。小河月下醉那么寒那些兄弟们